台南市药师公会对民国34年由35位药师来筹划设立，到现在会员超过1700人。也现任理事长吴正明的带领，加上去年新冠疫情，导致政府的催暗防疫配送，互民众看到药师的亲民甲爱民表现。日前新会馆的搬迁启用，包括市长王伟哲、健保署长李国章，嘛拢亲临祝贺并且赠彩。选这个所在最主要的目的，就是阮的会员数一直在增加。阮对之前的东明会馆700-800人，现在已经到1700多个人。那为了疫情的关系，我们需要有更大的空间，然后去做所谓的食育教育的分仓分流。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有更好，这个地方是包括空间也好，包括整体的设施也好，我们也把无障碍的厕所纳入我们所需要的考量里面。老化的现象越来越严重，我们希望未来药师能够营造一个友善的职业空间，让全民都能够受益。今天我们看到，就是说药师公会他们团结，他们想要做很多事情，那在以政府的角色来讲，都会很支持啊。那过去1年来的话，我们知道新冠肺炎产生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我们需要口罩嘛，对不对？那我们的药师公会里面都有会员，都协助我们政府啊，就是不管是口罩实名制的卖口罩，或是用健康资的，这相当一些部分都做得很好。那小英总统跟我们阿中部长也都非常的肯定啊。那我想就是说，整体来讲的话呢，我想在整个台湾的一个病人的安全来讲的话，我们也是期待我们的药师公会的所有的会员能够很务实的那协助我们整个一个在推动这个医药照顾我们民众的一个角度去努力配合这帮的开打，台南市药师公会嘛投入防疫的工作。伫个会馆赠彩启用时，统一赛的吉祥物莱恩、甲 Uniqlo 啦啦队嘛拢前来助阵，场面热烈。理事长吴正明表示，有8坪的新会馆，未来除了提供药师开会使用，伫个疫情结束以后，也将举办市民的健康讲座甲卫教宣导，互民众更加了解药师对药师的服务甲照护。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所以呢，今天的会馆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美轮